你们怎么来了？还不回答？娘娘怀着身孕，怎可来这种地方？都怪奴婢，连累了娘娘，害您来这种脏地方。不过外边也少不得有人在笑话娘娘吧？奴婢真是无言再见您了。回宫实属不易呀，您可要以大局为重，是奴婢一个不怕的啊！你好生的自保，平平安安的把孩子生下来，奴婢死而无憾。以我们多年的情分，你信我一定会救你出去的。奴婢一定好生照顾自己。你知道如今苏培盛在哪？做不过和奴婢一样，在那里受刑罢了。也是奴婢连累了他，原本也不做他想的。只是两个人互相利用、互相依靠的，好好过日子吧。谁知道那日在慎刑司，他竟怎么拷打也不说出奴婢来。奴婢倒多出几分真心来。患难见真情，也实在难得。以前奴婢看您和他，都觉得只是一对郎才女貌的璧人罢了。苏培盛那边我会打点好，你自己要保重。